Yo, what's up？ 欢迎回来 Rider ATH， 我是阿豪 ATH。哇，今天拍这个影片啊，人马比较多。我们还有前座的 Ryan， 还有 Nissan Modelstin WE Moto 的 Akid 哥。听到 Nissan 就知道今天我们要来讲 Nissan 的车了啦。没错，今天我们要来讲的这一台车呢，就是 Nissan Serena Full Spec 顶配版本啊。之前我已经做过这辆车的 Exterior 还有 Interior 的静态的 review 了。那今天我们就要把这辆车开上路。既然要把这辆车开上路，我们就不要随随便便在大慢转了，不爽。我们走远一点，我们直接去旅行。MPV 这种车，我们就要把它加上路，走 highway， 走 KL 这种繁忙路段，然后我们还要跟它路上云顶。MPV 这样大辆的车，2000cc 够不够用？我们等一下就来看它够不够用。现在呢，是由我们的 Ryan 负责开这台车，我在后座 like a boss 驾驶啊。等下我会分享，我先来分享它的后座乘坐体验，跟我平时的影片等巴累一下。今天坐在后座呢，首先我觉得啊，马币16万左右的一辆 MPV 啦，可以买什么车 ？Recon 车你可以买 Vossy 啦、Wish 啦、Stepwagon。这辆 MPV 呢，如果你拿它放在 Alphard Wheelfire 旁边啊，它是比较瘦，可是长度这也是不输人的。然后坐在后座呢，我是坐过 Alphard Wheelfire 啦，好像那种 Exclusive Launch 啊，比较顶配的后座是2张分开的椅子。但是那个车价你懂多少钱吗 ？Recon 车啊都要20-30万啊。这一辆新车 All New 10多万，也是2张分开的椅子。好像我现在坐在后座这边，我可以感受到的就是它的这个 armrest 啊，双边 armrest。Very good job， 我的手靠在上面非常的舒服。再来就是这辆车虽然是一辆 MPV， 肯定是比较装疯的吧，也比较摇摆一点点啦。但是坐在后座不会晕车，我是一个非常容易晕车的人。刚刚呢一路这样下来 ，Ryan 在开车，我还按手机耶。然后我觉得整个过程没有让我不舒服，没有让我想吐。买这种车在家里人后座做老人家做小孩子肯定不会觉得辛苦啦。那驾驶体验呢？我们就让 Ryan 来分享一下他的驾驶心得，你觉得怎样？这个车 ？OK， 做了1个小时多的柴可夫斯基呢，对于这辆车驾驶体验是可以讲啦，2.0不正经的 Hybrid， 它可以稳稳的驾驶，它就不会像一些 Sedan 车，好像我们之前市场价86啊上 KL 这么的有力，但是它是一个让人觉得是很安稳驾驶的一辆车子。它的整个 steering 啊，它不会让你觉得很虚，你摆一点点你就可以 feel 到你的轮胎在跟着你的 steering 摆动啊，只是哪打哪的感觉。是不是它的那个 freeway 很少？是，好像我驾过之前的一些其他品牌的日系车啊，它的 steering 的那个虚位就比较多，感觉上啦，会像驾 van 车的感觉。毕竟它还是一台 MPV 嘛，还是一台家庭车。那家庭车安全系数的东西一定要有啦。Akid 哥，它的安全配备，来我们来讲一下有什么好料。这辆的话，来到配备是有6个 airbags， 有盲点侦测，还有就是 AED， 还有就是所谓的 lane departure warning， 这些来到都是标配啦。就比较可惜的是它没有这个 ACC 自动跟车。像我这样，我是觉得 ACC 自动跟车还蛮重要的，但是有些人从来没有启动过的，所以这个就个人的不同使用场景、不同使用方式来决定你觉得 ACC 重不重要啦。相信坐在前座2位都可以明显的感觉到、体验到这辆车有很够力多的储物空间啊，多到我觉得长4房间都没有问题啊。超多抽屉的这辆车，很多地方可以放东西。它的水杯架啊那些也是非常好用。讲到水杯架呢，坐在后座的我啊，这个前面的椅子后面还有一个餐盘，可以翻下来，然后也可以拿下2个好像螃蟹钳这样的东西，可以放2杯水。然后如果小朋友坐在后面要吃 Happy Meal 啊什么的都 OK 啊，只不过它的这个餐盘有一点点小啦。假如你要用来办公，你要放 laptop 就不太够那个位置。然后还有一点我觉得很赞的就是这辆车的后座中间这一排呢是2张座位嘛，中间的部分是完全镂空的。如果是讲很多 MPV， 好像 Veloz、Exora， 假如有人要上去第3排位置的话，需要把中间这一排椅子往前移或者翻折。想象一下，如果下大雨啊，第3排的朋友要上下车，中间这一排的人要怎样？要下车翻折那个椅子。哇，老伟4道完了，这个不需要开车门，直接就可以这样走下车，这一点我觉得太赞了。然后如果是要讲缺点的话呢，这辆车的后座的缺点就是它没有那个小凳子来支撑我们的小腿啦。不过它还是一样
样可以做到这个后座椅背的倾斜角度调整，还有前后的调整。当然，现在在画面上面你们可以看到这个车窗为什么会比较黑、比较暗，因为这辆 Nissan Serena 呢，它有这个 original 的sunshade，看到吗？可以这样翻下来，这个sunshade 呢挂上来就比较有 privacy 了。毕竟这辆车啊，你们坐在前座也可以感受到，好像在渔港里面驾车，那个镜子太大片了。那如果我们坐在后座 ，like a boss 嘛，要有一点 privacy， 这个东西就可以翻上来。那如果你觉得翻上来还是不够黑呢？现在画面上面可以看到这个 Elevo 的sunshade，即使这个 Nissan Serena 已经有原装的 sunshade 了过后，你还可以加装一个 Elevo 的 sunshade 上去，让它变得更黑，更加有 privacy。Elevo sunshade 相信大家都很熟悉了啦，它不只有出 Serena 的，很多车款都有。如果你们有兴趣的话，都可以在我的影片下方找到它的购买链接，点击进去就可以查看属于你们各自车款的 Elevo sunshade 的价钱了啦。那等一下呢，我将会试驾这辆车，我们来试云顶山路，顺便试驾升棒啊。OK， 这不是一个测评，这只是一个 POV。我们现在要开这台 Nissan Serena S Hybrid 上云顶了，没有错，这个位置就是每次 Adrian parking 的位置。OK， 现在我们驾的这辆车呢是一个2000cc S Hybrid， 这辆车的马力是150 horsepower。200牛顿米，以一辆2000cc 的车来讲不是很高啦，但是因为它是一辆 MPV 嘛，所以它不是跑车，不需要有很大的马力啊，一般城市使用肯定是没有问题。那我们今天呢是要来试看城市使用以外的路段，好像这样子，3个人要上云顶驾这辆 Nissan Serena， 它够不够力啊？那现在这里呢就是比较初步的云顶路段，我现在的油门踏板大概是60% 这样子的深度，很明显这辆车呢会有比较大的 body roll， 因为它还是一个箱型车嘛，好像一个 van 车这样子的 pattern。那等一下会越来越斜，我们就要看一下越来越斜的情况下，这辆车它可不可以表现好来啦。那好像平时我自己上云顶驾的是美诺车啦。DCT 车款啦，这一辆呢是一个 CVT 车款，比较明显可以听到一些引擎声啊，转速大概是在4000转。我一般上驾云顶山路呢，我都会让那辆车保持一个 momentum， 就是我不会减速减到很慢才转弯，所以这辆车在出弯的时候，我油门只需要补一点点油，它那个动力就来了。转这个弯的时候，我油门点一下，那个力就衔接上来了。有些人他们遇到转弯的地方，他会刹车停得很慢，然后那个车已经没有力了 ，RPM 已经 drop 到很低了，它才补油的话，那个时候你的车就不会去了。可是这辆 Serena 呢，我用我的方法驾，其实我觉得 OK 的。你看我还可以 overtake 很多车，我甚至还想要叫前面的车下。可惜我没有放一个 camera 拍我的脚踏给你们看哦，大概是60-70% 的油门，转速在4500转，现在我觉得还是 OK 的啊。来到了第一个绕耳包，刚刚这样子加上来，我觉得全部表现都 OK， 只不过 body roll 有一点严重，所以在转弯的时候我还是比较收敛一点，没有摆那么多。OK， 油门收一收，再给油。OK，no problem。2000cc 没问题，因为是斜坡向上嘛，我们收掉油门，车就自然减速了，我们不需要刹车。这个比较急的弯，我们点一点点刹车，转，再开油，轻松。OK， 因为云顶的这条山路它有很多那个减速带啊，不会觉得很多震动，它的那个轮胎的厚度已经细正了，然后再加上这辆车的 suspension 调教是比较舒适的，所以在过那些减速带的时候，你不会觉得哇很跳啦、很辛苦啦。因为这辆车它是没有 pedal shifter， 在它的 gear knob 这边也没有办法做到自己换挡，没有加减压，所以在下山的时候呢，建议大家可以把它拨去一个 L， 它就会有一个 engine brake。拉着这辆车，然后我们打去 L 的时候，就可以听到一个转速比较高的声音哦，拉住这样子啊，不要担心哦，这辆车是绝对可以应付的。你不要听到这个声音就怕它引擎爆炸，不会，它的红线是在6400转左右，现在出现这个声音的时候，大概是在5000转啊，所以还是很 OK 的。平时你们 City Drive 是不会达到这样高转速啦。刚才我在 Highway 4的时候呢，时速100的时候，它的转速是低过2000的，大概是1800、1900转罢了。它的名字都叫 Highway Star。所以你在 highway 上面驾这辆车是非常轻松的。这个画面应该有拍到了，中间有一个9寸的萤幕，这个呢是非常好用的 Apple CarPlay 跟 Android Auto， 直接可以把你手机里面的 Waze 的画面放到这边来哦。这样在走一些像 KL 中我比较不熟路的地方，我就可以用它来导航，非常的轻松，不需要把手机一直拿在手上，也比较安全啊。
再来一点就是这辆车又有 blind spot monitoring 啊，你看这种 breakdown 差不多要停下来了，这样子上山，那个 momentum 没有了。虽然没有这个加减压，可是我相信他知道我在爬山，所以他会一直把那个牙吊在一个比较低档位，好像这种转弯啊，我油门也不用讲踩很深，它就会有那个牵引力上去啊。对，这个会很斜，坐好啊，你的屁股抓好。OK 吗？会很旺吗？我觉得还好，真的还好。OK 了哦，可以。这个我们就靠外一点，就没有这样斜啊。油门也是含着罢了，就上了，是轻松的啊。不过一转弯过后出弯的时候，那个速度一 drop 下来，就会感觉比较吃力一点点。OK 啦，这个讲真的啊，我本来心想完了，今天要试这辆车上云顶。那这辆车其实不会哦，我只需要轻松的收一下油，转一下弯。我这个是没有刹车的嘞。然后再开一下油，就轻松的转过去了，而且是斜坡，这里也是斜。OK， 都没有什么浮头的。哦耶，云顶到了。那今天我们也体验了这辆 Serena。走 Highway City Drive 方面没有什么好讲啦，就是一辆很称职的 MPV。那上云顶完全没有问题，大家可以放心，我已经帮你们验证了。那这辆车对我来讲，它就是一辆非常称职的 City MPV。我们今天很多东西嘞，拍摄器材啦，3个人的行李啦，一大堆东西，我们可以把最后一排椅子翻上来，就可以放很多东西了。不管是你要平时一个人驾，还是你载的人数不是很多，像我们这样2、3个，还是你要一家大小7个人出游，都非常适合。所以如果你们要买到这个 Nissan Serena， 要找谁呢？当然是要找我们的阿 Kit 狗狗啦。他的联络方式还有他的 showroom 的地址，我都会放在影片下方。你们有兴趣的话，记得去找他，联络他，去看这辆车，试驾这辆车。我觉得买车啊，试驾真的太重要了。没有试驾，你根本不知道你买到什么东西。好，今天的这个 Nissan Serena 长途试驾的影片大概就先到这里。那如果你们买这个 Nissan 的车是找阿 Kit 买呢，只要告诉他这个通关密语，就会有什么好料？有一个 special 的 discount。 special 啊 ，special 只是 for Rider ATH 的粉丝们而已。如果不够 special 啊，你们去问了过后觉得不够 special， 在影片下方打上来，我去打叉他。对不起，老板，我先走先。喜欢我们的影片，不要忘记订阅、按赞，还有分享出去。小铃铛一定要跟它度下去啊！接下来我们还会试驾很多车款，上云顶的啦，跑车棒都有啊！你们如果没有看过有人驾全电车、Full EV 车跑车棒的话，一定要关注我的频道。那今天就先这样子，我们下一部影片再见啦 ，Goodbye，1、2、3。